坤两卦跟一阳五阴卦跟一阴五阳卦，这个算是我们讲易经如果分成三大组，就是第一组。这个第一组呢，重点就是讲明乾坤这两种这个所谓道德生活的元素那就是它的这个创造性原理如果是阳爻，就称为创造性；如果是阴爻，就称为结构性。那展开为乾卦，就称为创造性原理；坤卦就称为结构性原理。那这个原理呢，因为中国的哲学都是即事说理，在实存的生活情境中，去呈现这个理。所以呢，我们就找6个一阳五阴卦来等于是来讲乾卦的6个爻。那找6个一阴五阳卦来讲坤卦的6个爻，就每一个爻不是单独孤零零的讲，而是落到一个卦，也就是一个实存情境中去讲。所以它整个都是在很单纯因为一阳五阴卦那个阳爻是很清楚的主爻是吧？还是在讲这个乾阳这个创造性，它如何自我表现？那依然在讲一个坤阴，我们乾阳所面对的这一个人生情境，这个结构，我们如何呢去处这个环境结构好，这个是我们把整个的易学看作是一个身心修养、道德实践的学问而这样的一个学问呢，总的来说就是阳入阴中，心入物中，无限性进入有限性的格局结构中，如何不被有限性所限而且呢，真的能够化阴为阳，让这个有限性不成为限制原则，而成为表现原则凭借这个阴这个结构，这个我们人生所处的环境，呈现人的创造性，创造出人生存在的意义价值来。总的所谓道德实践、身心修养、内圣外王、推己及人，无非就是这么一个课题那就这个课题来讲，这个第一部分是最简单的，因为重心还是放在这个原理的讲评那么第二部分、第三部分会越来越复杂。那我们第二部分呢，讲就是二阳五阴卦跟二阴五阳卦那么这个二阳五阴、二阴五阳这个一共有30个，算是最大的一个族群前面第一部分呢是14个乾坤加上6个一阳五阴卦，6个一阴五阳卦，一共14个那第二部分呢，2阳4阴，2阴4阳，一共30个，各15个那到了第3阴3阳卦最复杂，那个有20个那么这个2阳4阴、2阴4阳有些什么样的特别的地方呢？就是它的上下两体，要么就都是阳性卦，
要么就都是阴性卦。所谓阳性卦，用三化卦来说，用三化卦啊，那么就是以少的为主。三化卦一定是，要么就是一个阳爻，两个阴爻，要么就是一个阴爻，两个阳爻，要么就是三个阴爻，三个阳爻。啊，那三个阴爻当然是阴性卦，坤嘛；三个阳爻一定是阳性卦。其他的呢？对不起，我刚刚说是，对，没错，阴性卦啊。那阴性卦，这个除了三阴三阳，其他的要么就是一阳二阴，这个叫阳性卦；要么叫一阴二阳，这个叫阴性卦，是不是啊？好，这个二阳四阴跟二阴四阳呢，要么都是阳性卦，要么都是阴性卦，因为它们的组成就有两种。一种是所谓比如说二阳四阴，这个二阳集中在一体啊。如果二阳都集中在下卦，那上卦一定是三阴，因为二阳四阴嘛，你二阳都集中在一起了。二阳四阴，那下面是二阳一也是阴性卦，上面是三阴也是阴性卦。啊，要么就是这两个阳爻各占一个，那下卦是一个阳两个阴，上卦也是一个阳两个阴，于是两个都是阳性卦。所以呢，这30个卦呢有个特点，就是要么就是上下两体都是阳性卦，要么就是上下两体都是阴性卦。啊，于是有人称这个叫全阳卦跟全阴卦我也搞不清楚是谁第一个这么样子说的反正有人这么说我也觉得那个没什么重要的。好，那这样的一个卦它也有一种比起前面的第一批来讲复杂些，但是比起呢后面三阴三阳卦还有简单些。三阴三阳卦刚好相反，上下两体呢一定是一个阴一个阳，因为三阴三阳对不对？你无论怎么分配，一定是一边是阴，一边是阳。因此，比较阴阳互动的力会强那二阳四阴、二阴四阳呢，它总是上下是同一国的，上下两体要么都是阳性卦，要么都是阴性卦那都是阳性卦，依然是阳如何自处的正的一种倾向。都是阴性卦，依然是阳如何处事的这个倾向那就从前面的乾坤到一阳五阴，一阴五阳，这个还是有点接近。好，我们说第一个族群是以乾坤两卦作为主导，下面呢是地熟了6个一阳五阴卦跟6个一阴五阳卦。那第二批呢，以什么为这个主导呢就是由八卦里边的乾坤以外的那6个卦为主。那这6个卦呢，由3化卦变成6化卦，它们当然有个特点，就是上体下体是一样的名字也一样，震还是叫震于是这6个我们要先说的这个6个卦那就是震再来看，还有这个艮，
因为刚好相反的，就是巽。乙，就是对，有个6个卦，当然也是这个后来的说法，就是说乾坤是父母，这个6个卦就是6个儿子，3个男孩，3个女孩，由生成的顺序就出生序了由下而上，所以呢，先这个三花外头第一个爻是阳爻的，这个就是长男长男就是正，然后次第第2个爻是阳爻，就是中男，第2个儿子。这个第3个是阳爻的，就是少男，小儿子相对的就是长女，这是中女，第2个女儿这是第3个女儿所以呢3个阳性卦就是3个儿子，3个阴性卦，3个女儿好，我们要第2批这30个卦，以这6个卦为主那么我要先说6个卦，因此我们呢也可以呢先来谈谈这个6个卦构成一个什么样子的一个格局或者说系统那么我们依然可以说阳性卦是如何自处，阴性卦就如何处事处人，也可以说3个阳性卦是己利，3个阴性卦是利人自处处人，自利利人。总的来说就是这样就是阳入阴中如何处这个阴那不过它这个如何自处它分成这个划分成3层，也可以说长的、中的、少的，也可以说是道德生活。如果要展开为一个历程，道德生活的历程，也可以是一生是个历程，也可以说一桩事业也有它的历程。有它的初期，有它的中期，有它的晚期，也就是完成期，由始到终所以道德生活也有它这个发展的这个历程可言那么在这个发展当中，我们同样的这个自处，也有些不同的分化这边当然是阳跟阴，也就是辛跟戊阳入阴中，辛入戊中。那这个辛自主就是纯辛，那这个纯辛因此也有分化为不同的辛首先呢，这个震这个八卦我们说八卦跟其他卦不同的地方是，八卦都取向于自然现象所以呢，震就是雷嘛，它的意象是雷，它的性质是动，震动坎的意象是水，它的性质呢是血水很血。艮的意象是山，它的性质是纸竹子或者稳定
这个巽的意象是风，当然也可以延伸为物，因为春风来了，植物就生长。风那它的性质是入，就渗透，渗透入。离的意象是火，它的性质是复力，就是复着火了，火中有所着，复着。对的意象是泽，泽跟水不同，就是泽是连带盛水的容器，这个河流、湖泊它的意象是月，它的性质是月，或者是抒，都有抒发的意思，抒发，用言说来抒发，或者用情绪乐来抒发。好，根据这个意象它的性质，因此呢，我们也可以来定出同样一个心屋中的心，它其实有不同的心。首先，这个震动的心就是一个觉心，这个觉心心的觉。这个觉心，觉的心。这个坎一阳陷在二阴之中，血如何才能够出血呢？这个时候已经没有外援可以靠，因为你不会陷到那个坎中陷阱中。这个时候反求诸己，靠你自己的心的一种坚信所以这是一个信心，信心。这个时候要稳得住，要相信，才能够履血如仪不要去一乱掉就沉下去其实很简单就是那个人掉到水里头怎么会被淹死？照说人身体的比重跟水差不多一样，接近一。人在胎儿里头本来就是活在水里头的，因为掉到水里头，第一就是不要慌。我说是怎么说？我都掉到水里头过，这是不容易的你要不要慌？你放松，就容易浮起来。所以不是说呢，在海里头你不要拼命游泳，你再怎么游都没有用，你要等人来救，所以要学那个水母漂。你完全放松，你就浮在那个水里头稍微滑一下出去，透口气等人来救，维持体力，尽量让你在那边能够停留更久。你要就是要相信，要有信心，才能够履血如仪才能够出血的那么这个艮是稳定，止阴之流，那边挡住了，因为它是一座山那边很稳定。首先是一个什么心呢？恒心。原来在道德事业的创造过程中，一开始需要靠有决心，也就是一种创造的心因为无中生有，原创那么在那中途的时候，做了一半有句话说，头都洗湿了，有人说不洗了吗？这个能成还是不成，有时候是两可要做不要做呢？继续做下去越亏越多。但是什么世界不是先亏3年再赚的？所以要有信心，才能度过这个危疑不安的这个叫中期。到了后期的时候呢，
需要靠的恒心。有句话说：“行百里者半90，走100里路啊，走了90里才算走了一半，那最后10里啊最艰难，因为力气快用完了啊，所以要守禅，守不守得住，要靠恒心。所以呢，这个3个阶段啊，这个自处之道啊。好，这边是处人，如何处人呢？啊，这个训就是渗透，就是入。原来你怎么教人？在第一步的时候啊，不要那种严厉教训，把学生都吓跑了，他对你还没信心呢。这时候一定要怎么样呢？要抚顺引起，啊，要顺着毛去摸，就跟那个斗卦一样，小心翼翼，啊，用那种渗透性，不知不觉让他接受，啊，所以这个时候呢，以包容为主。构卦不仅是包容的，完全接纳啊，所以在这边可以说是容忍啊。以阳处阴呢，首先要先接纳，这个也包括啊，我们呢，无论到了什么环境，不要那么挑剔。有什么地方不能处，无入而不知，这都可以的啊。我们现在台湾，一方面是那个很多人找不到工作，一方面呢，很多的企业找不到人，尤其是那些黑手啊，要动手操作的那些，现在那些年轻人啊，都是爸爸妈妈也很疼的，大陆也差不多一胎化啊，都要吹冷气办公了，不想到工厂工地。听说台湾的工地啊，非常缺水电工，不是缺那个到家里修水电的水电工，是在工地里头啊，为新盖大楼铺设管线的水电工，很辛苦。但是听说一个月月薪有7万块，大学毕业去吹冷气，只有不到3万。可是大家还是宁可这样，不要去。那说你太挑剔了。听说现在年轻人去求职上班，做了3天就不做了，不舒服。因此啊，有人啊，还有些企业主这么说说，其实你找人第一份工作根本不要计较那个薪水，你先去到现场上去学，去磨练你的技术跟经验。哎，你真的是被这个公司或者是你的主管赏识了，下面自然薪水会提高。一开始就要新鲜人就要问我一个月薪水有多少，太少了不去了。啊，你一开始的时候呢，要无条件接纳，要容忍。啊，然后呢，第二个阶段，这个礼啊，不是2个阳在一个阴，外面我们上次在讲这个大有化的时候啊，不是说吗？阴反而成为主，阳反而成为这个阴下面啊6五下面的这个的一个人才为他服务，对不对？因为日啊2个阳去辅助这个阴，让它发光啊，这个火的意象。那实际上在这边就是帮助对方真正能够自我实现，帮助他发光，帮助他成人，啊，让阴中也能够发挥出来。所以呢，
这个可以说是爱。爱是以德帮助他也开发出他内在的德来的中期这样。好，到了晚期，这个是什么呢？悦人。这个悦人表示什么？就是光是爱还是有些压力，到后来变成是一种元熟的状态，也有点像是兴于诗，立于礼，成于乐。到了一个成熟的、圆融的，于是美感做出来，美感因为乐就是乐嘛，礼就是发光的发出道德之光。那这个是你先珍惜一个茶呀，它总是一个璞玉呀，等待要去雕琢它是一块原木对不对？很质朴，所以你要接纳接纳以后要去雕琢最后散发出美感对不对？好，把这两个结合起来，就是在第一期道德事业的第一期，或者说爱人事业的第一期，是以决心去容忍有一个决心，你马上能够呢放下所有的成见，所有的意识形态的框框，你就用一个开放的心胸接纳所有，于是就可以有教无类谁不能教呢？互相拿语言，同人线，同人这个童子线，门人户你是孔子的容人谁都可以来到门下来，我帮助他成才嘛所以一个决心就是一个开放的心去接纳这是爱人事业的第一波。第二波呢，就开始要以信心去帮他成才，去爱人那这个信心不只是对自己有信心，延伸自信而信的，你要相信他才能成才举个例子来讲，这个我有个老朋友他当然是学哲学的他有次很多年前了，大概20多年前，他感觉到哲学界的女生没有一个真正把哲学学通也许他是有点失望那是不是女性真的不是学哲学的才呢？学文学还不错，学哲学。然后我的感觉就是，不要太早失望因为女性启蒙意识没有多久如果就目前的那种现象来讲，也的确，我觉得呢，对于这种比如人生道理我们讲的这些，的确女生比男生有感应，所以来听什么演讲都是女生。因为他们是新鲜人，很纯真，有原始的理想性男生反而是很多已经这个掉到那种传统的那种男性的那个意识形态中他们一开始就要去打拼赚钱干嘛，无心去听一些人生的理想所以呢，女生比男生有理想性，但是女生常常半途而废，尤其结了婚生了孩子就丢掉了要能够坚持下去的不多。不过我们不要因此就觉得灰心失望，因为女人生孩子是天职。这个概念不晓得已经被关注至少2000年。我前天
在连看报上说，有些大学刚毕业的到大陆去实习结果呢回来之后开个座谈会，心得报告就说到说，他们大陆人看到是22岁还没结婚，该结婚了，这样好了，嫁给我儿子吧。觉得22岁还没结婚就觉得蹉跎了。那听说台湾的女生常常不想结婚，也不想生孩子，大陆人就会说，怎么那么自私？女人不结婚生孩子还算女人吗？原来女人的功能就是生孩子如果你不能生不出孩子来，担心被休掉这个甚至有些极端的那些思想说，女人过了生育年龄，她们都可以淘汰，有没有用？对，老女人通通没有用。你不能生育了，女人的天职就是生育你看这样一个，所以当女性一旦生了孩子，她的确重心就会移到那边不过这个只是一个现实造成的习气，并不是无解那么顶多是说，真的是怀胎生育的确需要女人，可是生出来以后，你一定得要女人来照顾吗？恐怕就有很多其他的可能现在全世界这个最乐于去照顾孩子的男人是哪个国家？瑞典，好像是瑞典。他们以后非常乐意做奶爸这个将来有可能这个存在。不过就现状来讲，真的，这个女性学哲学学的有成的，的确不多，常常半途而废所以呢，要有信心，才能够呢贯彻这个爱之语不至于半途而废。最后呢，要以恒心，恒心表示什么？整个道德事业由主体的发用创造，最后内圣外王，逐渐形成了一个客观的体制。这个体制的运作是稳定的，所以是恒的。这个稳定的运作中才会有优美的礼乐文明。人活在这个优美的礼乐文明中，才会有一种乐，这个生活才是美好的、可悦的，不是草创打拼，还要辛苦磨练这已经到了成愉悦，规模都具备了因此可以说这边这个整个这边是体，不管是心体，还是到后来的理体由人到理，由主体的发用创造去经营承受以后呢，客观化，成为一个稳定的体制运作，运作成熟的时候呢，就是一个优美的礼乐文化生活那这边就是由体发用以决心容忍，以信心爱人，都是一种发用。最后呢，创造出优美的礼乐文明，让人活在里边，是一个真的是一个幸福的人生可悦乐的人生。这不就是所谓道德事业的一个完成吗？所以我们可以借着这个6个卦来展开为从单纯的阳入阴中，心入户中那么内圣外王，体力利人
把这样的一个事业呢，更进一步展开为有一个历程，由始到终的历程，所以由主观的创造逐渐客观化，内生而外合，的这样的一个全盘的规模，那这边都可以呢，通过这6个这个卦来表示，所以呢，对这个第2阶段的30个卦，我们就先讲这6个卦。那么我们的顺序就是先讲震卦，再来坎卦，再来艮卦，然后再讲巽卦、离卦、兑卦。好，那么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先来看震卦，因为讲了这个前面这一部分，我们震卦就要这个稍微简略一点，我才能够今天把它讲完。震卦第51，就是125页。首先，这个震卦因为这6个卦都是上下一样的所以呢，如果单看它的3化卦，它跟我们前面讲过的复卦不是很像吗？都是一阳从下面生出，只是这是一阳5阴，这是一阳2阴就是了。和整个的格局不是一样的吗？所以有一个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复就是复其初心嘛，复其见天地之心乎？一阳归位就是求其放心归昧的心觉醒了好，那跟震卦有什么不一样？在这边，复直接就人的心来说，这个一阳复位就是指人心的自觉。可是呢，在震卦这边它比较取向于大自然。这边呢，取向于什么？大雷，雷震，一声霹雳震撼万物。然后呢，下面就是化生万物。当古人这个并不了解这个为什么春雷动了以后，万物就化生那我们现在的物理学人比较晓得。这么一震动释放出氮气，氮元素，那个就是植物非常重要的那个养分，氮、磷、钾对，春雷动了，表示万物化生。万物化生是什么呀？就是春雷，所谓的惊蛰嘛，这个24节气有就把那个蛰伏的冬眠的动物震醒了甚至也把那个植物也惊醒了，它开始发芽所以呢，苏醒了万物。所以呢，震跟复不同，复是自觉，震是他觉，被惊醒，被震醒那么当然也可以说是觉他。就是这个震的负责，这个震动不是用来自觉，而是以决心去觉人家，去唤醒昏昧的大众，所以它跟那个复卦的意思稍有点这样子的不一样那么这个其实也可以配合的巽卦来说那这个震
要怎么样让你这个正波真的能够渗透进对方的心中那我们可以叫动人心那如果说是对方是天真烂漫的，那个轻轻就可以感动。如果他这个很顽固，可能需要霹雳才能够把它惊醒。我们也可以比喻为禅宗的大喝这个德山棒林继鹤禅宗有2个大禅师这个德山禅师就喜欢用敲人家棒，林继禅师喜欢大吼一声把他吓一跳，让他从那种习惯性的执着当中被惊醒那么这样才能够渗透就是你的正要刚刚能够渗透到对方，穿透他的那种很硬的自我防卫的壳。因为它让它里边的那个结构呢松了，甚至瓦解了，你才能帮助他得到个新生所以那个正的意思是这样好，我们来看看它的卦辞了说正亨，正来细细，笑颜雅雅恶它跟那个邪恶的恶从念雅这个笑颜恶，反正我的借口的时候都讨厌多音字，有时候念错了，不要见怪。正经白语，不善比颤。好，换曰正亨，正来细细，恐至福也。笑颜恶，后有则也。正经白语，经远而聚而也。初可以守宗庙社稷，以为祭祖也。好，首先正亨，它在元亨利贞四德里头得一个亨的。复卦也是亨吗？复亨可见这2个卦呢是很类似的。那当一个正的松动让那个堵塞的能够这个经过这一震后呢松动了瓦解了，原来堵塞就不通了那么这里头它需要有一个过程。一开始的时候呢，它是一种惊愕、意外，甚至可以呢以为是一种打击一敲一棒。所以正来细细，细细是惊恐的样子。当这个雷震的声音啪一声的时候，你会被吓到或者那个去跟老师学什么，第一天就被下马威这个吓得不敢去了就是让你的那种这个习焉不察的那种那种懒惰怠慢什么这种心里被击垮，松动起来。要人家回去什么呢？这个别人说不要再去了，可是慢慢静下来的时候呢，逐渐很奇怪，一种心声会渐渐浮起来。终于我还要去学，所以有时候这个教学法是多元该用这么一招的时候呢，反而有让他
如果你呢还是那种所谓循善诱，哎，看多了这种老师，根本不想来。你给他一个不一样的，啊，所以一开头的时候，他可能被吓到了。可是呢，如果你真的能够通过，真能够领略到这个被震的这一个威力的时候呢，让你的心烦，让你的习气啊松动瓦解以后呢，你才发现原来那个习气也给自己很大的负担。抖落这么一身的这个负担以后呢，反而觉得轻松，反而有一种新鲜感，反而感觉到，这个老师这边一定有什么可以学的，最后才能够收获到那种美好的学习的结果，这叫效也恶啊。所以要先震动，最后才能够沉淀下来，真的能够上路。得到一个好的一个结果，正经百里，这个雷啊，在高空中可以传得很远啊。那有时候我们听到那个雷，如果是有后面的那个这种，就知道很远。如果只有一声的那个霹雳，就在你身边，所以它可以呢传得很远，啊，就表示说那个影响啊是很深远。别看它这么一个霹雳，造成的影响可以是非常深远，啊，深远到什么呢？让人这个从政治来讲，让人能够呢维系他自己的宗庙学识。这个笔就是一个条根，用来盛那个菜到那个祭器，比如说鳖呢豆上面去。唱呢就是那个过滤那种这个发酵酒的，因为发酵酒都有渣子啊，蒸馏酒没有，发酵酒会浊，需要用这种过滤这种草，因此用这个呢。比喻皮，比喻食物；唱，比喻呢饮料、酒，而这个都是呢祭品啊。那么比唱呢，又以这个祭品啊、食物跟饮料，比喻为整个的祭祀的礼仪啊。而掌管祭祀，就表示你是一国之君，你才能够主持。这个什么三季啊，春季、秋季之类的啊，那表示呢，你还有你的国啊，就不上礼上就不会丧其国。为什么不会丧其国呢？因为你还没有到积重难返的时候呢，及时的一个棒喝，让你回过神来，因此就可以呢整顿。已经出了毛病的这个政府啊，我们现在把政府非常需要敲一把，对不对？老师，他敲了有用吗？已经被敲死了。有时候敲太重，敲死了。当然不一定要指的政府，个人也是一样。啊，一个人渐渐走歪了，不要等到他走过了那个不归点，过了那边就没办法回，要在那个之前啊，要有一个机会被敲一半醒过来。好，这个彖呢解释了啊这个卦是啊震亨，震来细细，什么意思呢？啊，就是说震卦为什么能亨？这个亨导源于这个强大的这个震撼，给人带来惊恐，所以才亨。它的解释就是恐可以制服啊，恐
制服不是恐怕制服，而是恐足以制服啊，也可以说就是加个以了，恐以制服啊。人懂得害怕是有希望，惧嘛，就是惧。对呀、有惧啊。这个我以前写过一篇论文呢，就换一个角度诠释仁者不忧，这个智者不惑，仁者不惧。我说这也是一个严重程度越来越加深。这个仁者不忧，反过来就是忧者不能。这忧，你的生命啊失去了健康，失去了人的一个表征。那何以解忧？那个是雕，那个不是人。何以解忧？以人解忧。啊，因为忧表示你的心有点昏昧，马上觉醒就归位了。那个忧就会理解，因为这是低波。如果到了忧，你都不反省自觉，它就逐渐恶化。恶化到第二波的时候呢，就有了惑。惑什么意思呢？矛盾。矛盾就是说，你的忧啊，就是你生命的阴暗面啊，都逐渐的累积凝结，成为一个病灶，国中有国。啊，彼此的这个号令啊，矛盾、冲突。这个时候啊，就是所谓你生命中有真的成分，有假的成分。你这个时候光是心归位不够，啊，这个时候呢，人心呢要转化出智心，来分辨了哪个真哪个假。常常很矛盾啊，左对还是右对呢？搞不清楚啊。所以我们需要有个智心，分辨真假，那么去假存真，这个才能够解决。所以呢，智者不惑，惑者不智。何以解惑？以智来解惑，要发展出智心。所以儒家是人心，道家跟佛家是智心。啊，道家老子是智者，那这个佛家更是以智度大智度论，啊，以智来度化这个受伤生病的人。啊，好，如果第二波你都不发展出智心来分辨真假对错，它就更恶化，恶化到不是分庭抗礼的两兆，而是完全沦陷，生命变成地狱。那个我成为孤零零的，在地狱的深处。啊，这个时候啊，最后的那种心灵的那种表征，心灵的存在的表征，不是忧，不是我们是恐惧。啊，勇者不惧，智者不勇。何以呢解惧？要勇。啊，原来啊，到了地狱的这个深处，也没有什么祸了，也没什么矛盾。为什么？一切都已经非常明白了，这就是地狱。只有错，已经没有对。所以这个时候啊，这个仅有的那种力量就是恐惧，恐惧使得人什么呢？鼓起你最后的生命力量，回过身来逃啊！不逃就陷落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要靠这个勇，这个勇心也是信心。信仰心的，因为这个时候你已经在地狱深处，已经没办法自救了。只好看到那个地狱的那个出口，
很远很远的天光，希望他们垂下一根绳索，上帝垂下来，赶快派步，他把你拉上来。至于那个是不是真的上帝，就无暇顾及了。反正有根绳子垂下来，就先派步再说吧。就要靠他宗教，就基督教呢，强调勇，这个勇心、信心啊。那道家、佛家是个智心，儒家是个人心。人心只是在第一层，仁者不忧。你错过了这一层的时候，就要靠佛老来救，要靠智心。这个也错过了之后，就要靠上帝来救，信仰他。所以这个叫惧啊，叫这个恐为什么治不？因为最后呢，您到这个地方你都不懂得害怕，没有希望。啊，所以他说恐治福啊。为什么说笑言恶呢？因为后有则也。你真的经过恐之后呢，幡然改悟，能够呢重新遵循那个正的路，慢慢走下去以后呢，逐渐你的生活重新有了秩序，有了条理，一步一步呢回到了这个正的地方。因为这样子之后，你就会逐渐的重新找回生活的法则。正经百里什么意思呢？经远而聚而也。啊，它会能够惊动百里啊，震惊百里。但是你要晓得，你不要等到那么严重的时候，最好呢，我们在近的地方把它知据。也就是说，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你不要等到冰冻三尺，那个冰山要怎么样才能够震碎啊？我们懂了这个道理，有过这种经历，这个震动是那么样的，这个威力那么庞大，那我们下次最好不要等到那么严重。我们现在开始呢，就近的地方就来反省察自己啊，于是就会由正回到负。不必这样子敲一番，你自己啊，这个见不贤而内自省也嘛啊。这样的话呢，初可以守宗庙社稷，以为祭足。如果能够吸收到这样的一些教训，能够这样子的改过觉悟，重整自己的人生，好，那么你就可以呢，凭这样的一个这个用心，这么一个态度，你可以守得住你的宗庙社稷，不会被灭亡。你可以做济世的主人，就是所谓的不善比忏。好，那么这个的卦辞、彖辞说的就是，当人逐渐昏昧了，习气逐渐的沉沦的时候呢，的确需要有一个伴和，有一个让人惊愕的一个震动啊，让人从那个错误的那个人生之路上有一个机会可以回头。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